我有个兄弟，他很信任，可惜他被人杀了。谁干的？他们在那儿。今晚我身边必须要有一个人。什么样的人？够快，够狠，够勇。500，我要现银。成交。我叫宁缺。我叫朝小树，江湖上叫我春风亭老朝。春风亭朝小树，长安第一帮帮主，只因拒绝这谋反亲王的拉拢，将自己最亲近的兄弟推入深渊。这亲王四人不满足，寻来那致命以下无敌散修王景月。朝小树今晚必死。殊不知这被害的男子亦是宁缺过命的兄弟。面对朝小树的邀约，宁缺自不会拒绝，身披那全部家当，手持一把大黑伞行在巷中，一片死寂之意由四周袭来，数百名江湖汉子从庭前向后出来。朝小树，今晚没有人来救你了，你注定一死。朝小树面色微寒，仰天感慨一声聒噪，这领头的大哥便号召那左右众人向着朝小树两人厮杀而去。方才还面色平静的两人骤然变得杀意凛然。春风夜雨中，呛浪一声拔剑起，腰间佩剑似那蛟龙出鞘。朝小树手中长剑横劈竖斩，薄剑一挥，呼啸挥舞，惨嚎恐惧之声响彻先前还是死寂一片的春风亭。春风亭老巢真的很强。一盏茶功夫，这后方数人再无战力，那前方众人早已是心神俱裂，可此时已是骑虎难下，手中短斧挥手而去。你去，该你了。知道。血量无痕的坡刀出鞘，招式动作忍者无敌，飞斧夹杂着雨点飞来，刀光似一道灰弹流影。只听闻叮叮当当一阵声响，竟也碰不着宁缺分毫。毕竟这书壁湖的砍柴人，杀伐果断早已是刻在骨子里的记忆。虽未踏入修行一道，可即便没那气海傍身，也依旧挡不住这刀影无痕。这领头的光头男子早已吓破了胆，扭头便要离去，可朝小树怎会轻易放过？今夜之后，各位别想在长安城内有家。长剑迅捷飞过，咻的一声穿透一人又一人，场中人来不及发出那一声哀嚎，便已是无声。大剑师，谁都不会想到，这在江湖上摸爬滚打的武者，竟还是一名修行的大剑师。可世上再无后悔药，那一道磅礴剑意激射而出，掀起千层浪，待到这长剑归鞘，场中哪里还有一人？宁缺心中惊骇，这朝小树如此实力，何必叫上自己？猛地想起那吕清晨说过那修行之道，这剑师念世一道，一旦释放七念剑道，剑不在手，最是惧怕有人悄无声息发起偷袭。想来朝小树早已预料今夜，寻来自己护其近身安全。不觉间，两人已来到朝府，这府中早已埋藏数百卫兵，手持弩箭对着二人。你来自南晋剑阁，你杀了我兄弟，今晚你必须死。放箭！宁缺正欲拔刀，却看朝小树忽然剑意外放，无中能生有，一剑化作舞。这青光长剑竟化作一道剑阵，将那无数剑矢尽数挡下。这卫兵见状也不再放箭，抄起手中钢刀一跃而下，径直朝着两人冲去。却看这长剑化五合一，猛地朝地面刺去，一道磅礴剑意由中心向四周迸发而去，瞬间掀翻了众人。这为首的男子亦是不甘示弱，竟瞬间灵魂出窍，修行者的世界当真非同凡响。而宁缺心中知道，自己所要做的就是要护住朝小树的肉身不被贼人伤到。凡人有凡人的战场，修行者自由修行者的舞台。在这天地元气之间，两名大剑师正做着生死搏斗，在这庭院之中高速飞行，双剑相交，尖锐鸣啸。没想到你是大剑师，但是今晚必须死。只可惜这长山剑客没有预料到，这长安城的一个帮派头子，其实力已是洞玄境上品。虽同修剑道，可这境界之差犹如沟壑。朝小树长剑掷出，吃的一道撕破长空，却不想那运行轨迹陡然一转，这剑客瞬间化作虚无。与此同时，宁缺意识不辱使命，虽已是厮杀的精疲力尽，终是将场中众人一一斩落。朝小树意念归窍，看着眼前一幕，与宁缺相视一笑，转身便是朝着屋外走去。本以为是大战落幕，却不想见一辆马车驶来，一道强悍威压，竟将朝小树瞬间压得喘不上气来。朝小树，你了不起啊！修行者间的战斗，竟被你硬生生打出了壮阔铁血的味道。可惜你遇到的是我，宋明成。